好，这里是星星在农村。为什么有的中年男人越来越抠门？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咱们去找人了解一下。大娘，你有多大了？我今年七十了。今年七十了，倒是不嫌大看着。不嫌大的。你这有几个孩子啊？三个，两个闺女，两个闺女一个儿，一个儿负担轻，嗯，对吧？闺女们还能帮忙吗？嗯，是，他们都完成了任务，都完成任务了。嗯，你说现在有的那那蹦跶的男人，中年以后变得特别的抠门，他们那主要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他对他们一一拐拐。哦，中年男人，你看这家里有老婆有孩子，他有的是变得崩溃。小孩们有的上学负担重。哦，想把这个钱留给孩子花。留给孩子花，他想。哦哦哦，就是说想把这个钱留给孩子花。还有其他的，就是别的原因，就是说是工作上不顺利，有哪的。